如果我们想一想，朋友你好，这一次任务。今天的行进过程中，由于天气原因，我们就是走的路都特别的不容易走，但是我们通过班级的每个人的互帮互助，我们最终成功的来到了这里。虽然说这一路无比艰辛，但是我想说，对于那些曾经为我们奉献出他们的生命来铸就我们幸福生活的烈士们，我们所做出的一切都是对他们敬意的表达，这一切都是值得的。